看起来像是魔法文，不使用魔法是没办法通过的。那我们最好施展法力。魔法仙灵组，宇宙光！来吧，宇宙光精灵，我们点亮星星，出现啊，出现啊，不畏惧呀！宇宙光精灵，深夜暗黑有你，散发自信，朝阳光明前进，速度更快，力量更强，更胜于以往。黎明了，你自由掌握神阳，宇宙光法力在你心中。宇宙光法力在你心中，来吧！宇宙光显灵，深夜暗黑有你，全力出击，是宇宙光显灵。仙灵组，走吧！一定要记住林星河说的，只要我们同心协力，就能获得分灵星。